梁静茹唱到燕尾蝶断翅，走音后首回应很想跳河。毕竟我也是经历过一些。唱将梁静茹应该没有经历过倒嗓吧，日前在中国巡演竟然有了初体验。他演绎超难唱的燕尾蝶超吃力，重温一下十九年前多漂亮。他在 IG 限动回应此事，很多删节号，翻车了点点点点点，身体还好点点点点，很想跳河点点点点点，下次会更好点点点点点，静茹保重，谢谢你带来的娱乐效果哈。三立娱乐新闻，我也短暂快乐，很感动。报道。